风中淋着雨的你，接纳着生活中的不容易，那些瞻前顾后的不得已，换不回一个期许。在大雨中迎着风的你，把沉重放在心里，放在心里只字未提，偶尔才默默想起，错过了你迷失自己，也偶尔还是会想你。那些瞻前顾后的不得已，换不回一个继续。在大雨中迎着风的你，把沉重放在心里，放在心里只字未提，偶尔才默默想起，错过了你那天在楼下，你没说完的话。我有些话想对你说，放在心里只字未提，偶尔才默默想起，错过了你迷失自己，在大雨中迎着风的你。累坏了吧？还行，你呢？挺好的，切口都愈合了。是因为我耽误了你考试吧？不是因为你啊，我就是自己不想考。你准备了那么久，怎么说不考就不考了？就是不想考，考虑也没用。怎么没用？考了不才能升职吗？升职有啥用啊？每个月涨那点工资，连 VIP 病房一天的差价都补不起。怎么补不起？你住的医院从普通病房升级到 VIP， 一天得多4000多。那住一周，不就28000？
体检费用差不多20000，再加上你阑尾炎的手术套餐费，你这次住院一共花了12万多，我一年都挣不了这么多钱。不过你也不用知道这些，有人都替你安排好。我知道我接受这些让你不舒服了，我会想办法还回去的。不是，我是恨我自己没出息。我从来都没有拿你跟任何人比较过。你也根本没法比呀。我以为上次烧香那事儿以后你就都想通了呢。那不一样。现在有什么不一样啊？你第一天认识我吗？如果你对我们两个人之间的差距这么耿耿于怀，那你当初为什么要追我呢？现在追到了又说这样的话，我还跟我妈说呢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对你。说多了怕给你压力，说少了又怕你胡思乱想。你觉得我应该怎么做？唉，以前我是想吧，只要我肯努力，我通过酒店考核，我再参加培训计划，我至少能接近你一点吧，我会慢慢的追上你。也许我做不到最完美，但那些都不重要。我相信我的爱最重要，爱是能胜过一切的。但你看你这次住院，那都有人给你安排的妥妥当当的，什么都不用我做。这还只是个阑尾炎手术，那以后要遇到大事儿，我能做什么？我什么也做不了，我就是一个只会把爱放在嘴边的小丑。我对你没有别的要求，我要是图背景，我图钱的话，我可以去找别人。那我毕竟是个男人呀，我不想看着我女朋友因为我处处受委屈。你以前跟我说谈恋爱不是搞慈善，你喜欢我自然有你喜欢的理由，我感动得一塌糊涂。当时我就在想，老天爷真是开恩，让我遇到了我梦里的女孩，那么的完美，完美的什么毛病都没有，那就像电影里的爱情童话一模一样。但是我也知道，那童话毕竟是童话，是不可能变成现实的，所以我才急得上蹿下跳，结果越搞越糟了。终究童话敌不过现实。有恩，我喜欢你，我就得配得上你。我不能让你拖慢了步伐来适应我，还理直气壮的假装看不见。那你现在想怎么样呢？其实这几天我想的挺多的，我觉得我真的走不动了，再往前也就这样了。
我谢谢你喜欢我，与其等你失望了再离开，不如最后咱俩彼此留个好印象。所以，我想咱俩要不就……张光正。 还以为你能有什么不一样的，结果根本没什么区别。打着为我好的旗号给自己找退路，可惜。